小琉球外海风强浪又大，船身剧烈摇晃，不远处就可以看见大艘海巡舰艇警戒，因为大陆军演四号中午12点正式登场，气氛紧张。小琉球距离军演场地只有短短9.5公里，渔船早就全部靠岸，甚至有船长发现两艘大陆军舰，吓得马力全开，提早撤离。5星期，离我们大概1海里而已，不然你外海12海里外，5577，我们编号我们都记得。总觉得气氛不大对。近距离接触大陆军舰，船长还有点惊魂未定。渔船不能出海，渔民损失惨重，光是小琉球就高达2000万元。3天较无嘛，要10万起跳。政府看渔民上无个啦。一旦大陆军演再加码，封锁越多天，损失难以估计。小琉球游客也比以往锐减，冲击水上活动业者生意。他们本来就太过分了，因为已经太近了，来了就发生这种事，不晓得。没有想那么多。解放军演训。岸上渔业电台也发出通知，渔船别误闯，因为东港距离军演也只有28公里，码头塞满渔船，渔民期盼军演快快落幕，回归平静生活。记者许富天、张春旺、王书红屏东报道。您有在煮饭的朋友，或者是您吃过这款海皇 XO 干贝酱的朋友，您一定会知道它的美味到底会多让人回味无穷。现在购买记得快点购，输入我的折扣码 CTI 717，就可以买到非常优惠的价格了。